太好了，兄弟们，这个超自然这里面可以鞭尸啊，兄弟，第五人格不能鞭尸，这里可以来鞭尸了，赶紧来玩吧，兄弟们。好了，不闹了啊 ！OK， 咱们这个超自然也是新模式上线了。那么作为一个5年第五人格的老玩家，来锐评一下超自然这款游戏，看一下有哪里可以进步。首先呢，就是这个技能啊，取消释放实在是很不方便。它这个土拨鼠的这个技能，我只能说有用，但是用处呢完全不是很大。更多的话呢，还是靠平地追人啊。然后呢，第一个急需优化的点呢，就是这个打击感非常的差，这个普通攻击的距离非常的短，而且打完之后呢，没有那种打击的音效或者是一些东西。但是他呢这里做了一个插刀的动作啊，就土拨鼠哈哈大笑，但是连都没有笑声。我觉得可以把这些音效啊给加上去，让咱们这个打击感更加的舒服。尤其是这个取消施法技能，这个赶紧优化一下吧。OK， 然后求生者这边呢，我后面也有玩，就是到时候会去吐槽一下。同时，这个监管者的这个普通攻击距离非常的短，我非常建议大家呢用蓄力攻击啊。OK， 那么这边呢也是把这个逍遥给击倒之后呢，直接找到这个门进行一个挂。这个门呢有一个大问题，你知道吧？就这个门啊，它的数量非常的少，到时候后面我会跟你说。这里呢，我刚玩我就在思考，这个地方的话能不能鞭尸啊？然后我就这边，我突然发现它是能打的。我建议出一个鞭尸特效，或者是那种鞭尸的插刀动作，简直就是很爽了，兄弟们。然后呢，这边这个灵啊跑过来救人，我看了一下这个游戏啊，他们应该是不知道怎么救人啊，我估计需要优化一下。OK， 我这边明明打了一刀，他有个盾，对吧？但是搞了半天呢又没救下来，是什么个情况？我也没搞懂啊。还有这里是什么个灵异事件啊？我疯狂的锤击这个灵，但是呢完全打不到，是什么个意思？这是什么情况啊？在干嘛？这你看这是什么情况？我都没搞懂，这里飘着了，幽灵状态，你知道吗？然后这个插刀动作笑起来 ，OK 啊，也是这边发现它可以扛起来了，那也是不管了，反正是测试服，那确实是有些东西确实比较难搞啊。然后呢，咱们就把这个击倒完事之后呢，发现对面这个爱丽丝来救人啊，但是呢又没有救，不知道是什么个情况。那么咱们就去追击他。注意，这里就是我为什么吐槽那个门非常少的情况啊。好，这个爱丽丝，你知道她耽误了我多少时间吗？我一直把她击倒，但是呢，很愣是就是挂不上她，你知道吗？因为这个她不知道为什么挣扎的速度非常的快啊，这是什么情况？我也搞不懂了，你知道吗 ？OK， 你看这边我把她击倒之后，对吧？把她扛起来完事之后，你看这周围都没有门。稍微挣扎个5-6秒，他就挣扎下来了，太逆天了吧，真的逆天的很。然后你看，这就下来了，下来完事之后他就往外拉，甚至他这里原地没动，对吧？我给他击倒完事之后，你看啊，我又把他扛起来之后，最近那个门，好，我才走几步路，你猜怎么着？他又给他挣扎下来了，太阴了。你看我这边才走了几步路啊，总共都没有5-6秒钟，好吗？好 ，OK， 这么近总算能挂上了吧？好。扛起，这么近，我走过去，好，有个窗户，你知道吧？多阴，然后我再绕一圈，好，再绕一圈，你猜怎么着？又被他挣扎下来了，太搞心态了，兄弟。我真的是没绷住，兄弟们，真的拿他没办法，真的没办法。这个超自然的设计师他是个图孝子吧，非要逼我们鞭尸和放血是吧 ？OK， 那这个爱丽丝呢，我也是没办法了，你就躺地上躺着吧，好吧，我也是没招了，好吧，咱们去找小黄玩一玩，真的是没招了，真的是挂不上，一点办法都没有。
再来就是求生者这边，求生者这边最大的问题呢就是什么呢？就是它的校准的手感也是非常的稀烂啊，兄弟们。它这个校准首先出来之后停顿个2秒，然后你摁完之后延迟0.5秒，就是没办法像第5人格那样子摁了之后马上校准，所以说它这个手感就很怪，而且呢校准也没有那种咣击的音效，你知道吧？这个修这个棺材的时候也没有音效，感觉就是很无聊。可以把这些东西多多加进来，好吧？反正这个测试玩意儿，咱们呢也是多点耐心。手感呢确实是稀烂一坨，然后这个小黄的技能非常的超模，30秒一个盲女的大招啊，也是非常的牛逼。最让人绷不住的还是它这个开棺材竟然都是一些纸的东西，我说实话呢，真的是一坨的。修机给我修半天，给我来一个玉扳指，一点毛用都没有。然后呢，这一局啊，我们所有人一个金都没出。这里面呢，最阴间的一点是什么？它可以局内打字交流，兄弟们。所以说啊，感觉和队友开黑来玩这个的话，屠夫根本就不用玩了，好吧？再加上刚才你们看到了吗？那个挣扎速度，我只能说，这辈子真也是没招了。我说实话，真的得把这个爆率给调高一点吧。大家玩这个游戏，结果你跟我全来一些玉扳指，那我还不如去摸金去呢，对不对？好歹，你给我增加一个逃出去有一个宝箱可以开启，必出一个金棺材吧，对不对？比如说把大门设计成金棺材我觉得完全可以有啊，是不是？不然你这样子你就会让我很尴尬呀。玩了一整局，竟然1毛钱都没有毛到，一个带出物都没有，真的太阴了。而且那个修棺材和开门的进度，那个快捷消息也给我弄一下，好吧？这就导致我玩屠夫这个土拨鼠把对面给打死之后全是一些破烂，谁玩啊？以上呢就是我对这款新模式的一个意见啊，希望官方优化一下。